不知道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是不是跟倩宇一样很好奇，每一次我要出国然后开车经过桃园国际机场的时候，我的目光呢就会不知不觉地移到旁边的这一栋饭店建筑物上面来。它是一间全球知名连锁的国际旅店，我常常很好奇啊，这里面到底长得是什么样子，而且我也不知道我有没有机会可以来住到这间国际旅店。我想电视机前面的你一定跟我一样啊，很想知道这间旅店它到底长什么样子，它的设计是什么样的风格。我们今天的幸福达人就带你跟我一起来满足我们的好奇心哦。今天的幸福达人张静峰设计师要带大家一窥国际旅馆国际化设计的风格哦。我想观众朋友跟我一定一样哦，很兴奋，因为终于可以进到这间这个旅店来看一下里面设计的感觉了。它这间国际知名连锁的这个国际旅店在台湾啊，它的这一间呢可是亚洲的旗舰店哦，所以包含它的外观一直到内部的主视觉设计概念都跟我们的航空跟我们的飞行脱离不了关系。对，这一进大厅呢，我们就可以看到有一个装置艺术，它叫做天气意义，它是一个德国艺术家他所塑造的一种像飞行器意念的东西。那么它让我们整个空间大厅呢感觉到它是很科技感的。嗯，而且我觉得它有东西融合的一个部分，好比它的楼梯，我听说它是用那种盘龙柱龙的概念。嗯哼，是。那么它还有很多东西呢，因为整个空间它希望让人家一进来就能够看到整个空间的机能呢，所以它都是采开放式的设计。所以比如说它到了那个 check in 的柜台啦，还有它的那个 Q bar 啦，还有商务中心呢，都是一个开放甚至于半开放的一个视觉，让来到这个空间他可以知道哪里是什么机能。 OK， 因为有的时候你知道坐飞机会有时差，可能半夜三点清晨五点你进来，你都必须一进来就看到空间哪个是你要去的方向。是是是。 OK， 那么除此之外呢，他在整个空间的设计呢，他有一些串场的语汇，比如说一些垂直的线条啦，垂直曲线啦，好，带着整个空间用不同的一种材料材质去表达这样的一个垂直曲线的一个设计语汇。所以我可以这么说，它的设计概念当中其实是融合蛮多现代跟科技感在里面。是的，是的。由于这个地方是一个国际旅店，所以一天24小时呢都会有世界各地的旅客到这个地方来 check in。 它的很多设计，张设计师他是很贴心入围的服务哦。对，它有一个西餐厅，它24小时营业的。嗯，那么因为它国际旅客随时谁都有可能来嘛，嗯，所以这个24小时的一个贴心服务我觉得是很棒。那在这个地方我知道有的时候你在过境的时候总想放松一下嘛，所以在这边呢它既然有2间酒吧可以有不同选择。哎，对，它在一楼的部分呢，它有一个 Q bar， 嗯，啊，那么它 Q bar 呢，它是很未来的设计感，嗯，对，它除了说它的那个摆设啊，沙发，尤其它的那个单人沙发，嗯，它是一个坐机长的那种椅子的造型，哦，真的，对，所以坐上去会有开飞机的 view 咯。是啊，是啊，然后另外呢，它还有一些壁景呢，它是用一个编织的金属啊，去做它的墙面设计。那么它不开灯的时候像个金属，开了灯之后呢，它又有很好的一个温馨感。哦，真的，哦，对。而且我刚还看到有很多的爸爸妈妈是坐在 Q bar 旁边，有一个 Kids Corner， 就是小朋友可以在这个地方玩的。对，所以反正要出国有时候是全家嘛，是，那这边刚好可以亲子同乐了。是是。 OK， 那么接着各位看到我跟张设计师现在坐在的这个地方，我觉得是桃园国际机场附近最棒看 view 的一个地方了。对，它这个地方呢是在一个行政楼层 VIP 的一个位置，那它是一个属于会所的设计。嗯，那么在这边呢，它是一个很好的制高点，也算是第二个酒吧嘛。对，第二个酒吧，它这边它可以看到飞机的一个起降。嗯哼，好，它有双跑道的部分，它刚好在两个飞机起降跑道的中间。嗯，所以你要在这附近找到这么好制高点的位置，只有这里，别的地方没有了。对，而且你看哦，它的沙发的一个摆设方式都是面向窗景，那甚至于说它有一些墙面的一个设计呢，它是利用一个灰烬黑烬的方式去反映到室外的一些景观啊，飞机。所以说它其实这边呢，它有一个很重要的 focus， 就是外面的一个飞机的起降，一个 view 嘛。哦，对，而且我知道住在8楼跟9楼的客人呢，住在这所谓的行政楼层的客人啊，可以免费使用这个空间，对不对？是的。其实我们有提到，今天我们要看到的是在机场旁边的一个国际旅店。那么我们要让世界各地来到台湾的友人，对于中餐厅要留下什么样的印象呢？张设计师，在外国人眼中呢，他们的一个东方呢，它是比较像中国的。嗯，那么在这个餐厅当中，
它诠释的中国风。嗯，那这中国风它除了在空间上它有一些开放用餐区，用隔屏去区隔开来，还有半开放的地方呢，它有一个圆的灯，还有一个它是用流苏概念的线帘去让它做空间区隔。那么它当然有一些包厢区，在 VIP 大包厢里面呢，它有一个很大气很大气的一个大吊灯，水晶大吊灯，非常的漂亮。那在它的那个单独的一个 VIP 厕所里面呢，很特殊，就是它有一些壁景的部分呢，它会用一些砖，还有一些像竹子的语汇。那这些建材呢，它在整个空间它会有一个串场跟重复出现的组合。那么这个组合当中呢，像比如说竹子啊、窗帘啊，它都把它染成了深色。染深色以后呢，整个空间它会只留下两种颜色，就是红色跟黑色。跟深色、黑色。对。OK， 所以这红色的颜色会更跳出来、更明显哦。是，所以整个起来它的东方味道非常的足够。嗯，我听说很多外国的旅人非常喜欢来这间中餐厅用餐，因为他们觉得这里用餐的气氛跟他们所享受的东方红是他们喜欢的中国风。没有错，没有错。虽然像这样的过境饭店啊，可能让你住个一晚两晚，但是它的房间的感觉还是温馨舒适。我觉得最棒的是它针对现在的3C产品做了很多很方便很贴心的设计。对，在这样的一个房型当中呢，我们可以看到说除了设计上它非常的很温馨，而且它在软装布置也都很有的设计感，很现代感。那最重要的是它很贴心的让每一个过境的商务旅客呢，他带着他的一个3C产品，他可以借由这样的一个 input 的设备呢，他可以到他的那个所装置的电视里面去，所以你就不用担心到处找插槽找不到这样子的窘境了。是是是，就是说你可能带着一些商务资料啊，你要在里面做简报都可以。OK， 另外哦，因为这过境旅馆，我们今天看到这个房型，它的房间算大的，那不管是大的房型或小的房型，它的空间的穿透感都非常好，但是隐私性怎么办？对，所以在这边呢，我们可以看到说有这样的一个穿透性的浴室的设计。可是当我不想被看到的时候，它有一个电气玻璃，很贴心的，它一开呢，它的电气玻璃呢，它就不透了。那我要透的时候也可以一开，它就透了。所以这样子空间的感觉，如果我不使用卫浴空间的话，它是可以穿透的，视觉的效果是没有阻断的。对，对。好，过境旅店你会不会以为它就是很现代很科技化？其实未必哦，从大厅进来它就很舒服。从大厅呢一直到它的那个行政楼房呢，我们都可以看得到它从科技感一直到温馨感都有。觉得最主要的是我们希望让每个旅人在过境旅馆过一夜或两夜的时候都会有回家的感觉。回家的感觉，没错。OK， 今天非常谢谢我们的张设计师咯。谢谢。